您一箱油能带我吃顿饭吗？你想吃什么呀你？我们都行。您开车了吗，哥？开车了。我是准备去前面喝点汤，还是咱们吃顿好的？没事，我们不挑食，哥。漫天大雪的喝碗汤合适。咱先去给车加油吧。哦，给车加油啊？是？对。哦，理解错了，理解错了。走。您怎么称呼啊？哦，免贵姓王。本家，我也姓王。那王哥，您是从事什么工作的？哦，我在银行上班。那工资应该挺高啊。勉强顾着吃喝吧。这是你嫂子的车。哦。那您这当时办起得多少钱？我第一批办的，下来22、23吧。这么贵啊？那加满一箱油大概得多少钱？400多吧。那您这平时上班？我平常上班就公共交通。这3缸机抖吗？不抖，真不抖，真不抖，这不抖啊！你看看，你别笑，这都抖成这样了还不抖吗？不抖。你看看，那咱加油去吧，哥。我车刚加满油，不用加油了。咱可以折现。行。400是吧？对，转回去，大哥。好，400块钱餐标，牛肉汤。对，尝尝，这家味非常棒。3碗20的汤，最多放多少肉？不是，咱们主要是碗胳膊下面。要不今天非吃鱼，你看过瘾不过瘾？倒。好一碗牛肉汤，叫你吃成烩面了。真的是，牛肉汤就在这样吃。吃着牛肉汤，喝着海啤，这透蒙。哥，你在银行干了多长时间？干10年了。那你觉得就是这个社会也好，工作也好，哪一点最重要？肯定是人情世故吧。就是你觉得我这样能混起来吗？我问你个问题吧。啊，你要跟着领导出去吃饭，领导端起来带了一杯，你会咋表现？不喝酒。领导都喝了呀。喝他了呗，我不喝酒啊，我也。算了，吃吧，吃。我不喝酒啊。能好啊，你天南海北的到处跑。能好啊，离家近。能好啊，恁多自由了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了。能好，那5点都下班了。能好啊，挣多挣少都是自己了。能好啊，那5险1金你还想啥？哪有啊，5险2金？俺这险2金，那还是能好。哎，能好，我还是羡慕能好。能好，真好，都好。来喝个饮，能好。能好。